你根本是为自己软弱找出来的路。让你觉得别扭，让你觉得丢脸。没错，我在心跳，没错。你为什么那么残酷？我爱的这么卑微，你都无动于衷吗？啊，不好意思，你根本是为自己软弱找退路。让你觉得别扭，让你觉得丢脸。你为什么这么残酷？我爱的这么卑微，你都无动于衷吗？是不是觉得我的名字不好听，你根本是为自己软弱找退路。你根本是为自己软弱找退路。让你觉得别扭，让你觉得丢脸。你为什么这么残忍？我爱的这么卑微。我应该去爱你，不浪费能幸福的机会。在爱情的面前，你我都太卑微。爱上了谁敢反对？全世界还有谁？你都无动于衷吗？青春什么都笑着面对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不要带下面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让大家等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花东还好吗？我们要聊一下刚刚那场戏。就是。的状况。就是。自己还蛮，就是压抑蛮久。自己真实的个性。那，然后内心深层的那一面。就是希望说放在自己的心里就好，那不太习惯在那么多人面前表达。那原本是希望说用技巧的方式，就是把这场戏拍掉这样子，但导演还蛮坚持我要就是真的很真情的流露出铁汉的柔情这样。那就是蛮不好意思，就是让大家等了一下。